国语有声善书，圣天堂善书，阿鼻地狱游记，主祝仙佛为济公活佛，福鸾为通天地比丘生。济公活佛降，诗曰：血亲通肩骨肉伤，败坏轮常堕三纲，身世不明受一气，贪图淫事闻无常。盛世人秉天地而生，天地运转有一定之自然轨道，所以人配为三才之一，理应遵循自然的法则而行事。故圣人设立三纲五常四维八德，便是为人的纲纪。如果人不遵循这些纲纪，一切自然法则必定紊乱，这是一定的道理。譬如乱伦就是一个例子，它所促成的下场，没使血亲关系混乱，更使下一代的亲属造成身世不明，这是何等可悲之事！所以世界上就有这么可悲的事，好好一个人不做，偏偏将自己往地狱之门推进。哈哈，恩师真会开玩笑，有人会自己推自己进地狱吗？这个你就不懂了。有句俗话，天堂有路你不行，地狱无门你自闯。所以到地狱的人都是自己闯进来的。有这么妙的事吗？怎么没这么妙？你不看有些人好好一个人不做，偏偏想做坏人，好像不做坏人心里会难过似的。的确也是，所以这种人只好到阿鼻地狱喝咖啡，自然就会反悟。贤徒，你认为阿鼻地狱的咖啡好喝吗？哦，弟子不敢领教，我想这种咖啡还是让最勇敢的坏人去尝尝比较恰当，余徒还不够勇敢。好吧，既然你不够勇敢，吾就带你去参观好了，不必尝试阿鼻牌咖啡。哈哈，阿鼻牌咖啡可是恩师制造的，让你经营好不好？我自己都不敢喝了，要卖给谁呢？的确也是，阿鼻牌咖啡没人要，可是阿鼻地狱游记应该就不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阿鼻地狱充满着神秘恐怖与悲哀，世人如果不想喝阿鼻牌咖啡，就要看看阿鼻地狱游记。只要自己好好做人，好好行功立德，不但阿鼻牌咖啡不必喝，还可上天堂逍遥享受那种琼浆玉液的滋味。经恩师一说，令人垂涎三尺。贤徒，你不必垂涎三尺，上天早就准备一桶大的让你喝不完。那么我就分享给天下的人喝。难得你有这种心量，太好了。吾想当我两柱成极乐世界游记的时候，有很多人都可以上极乐世界去品尝更加的甘露水，你就不必操心了。希望每个人都能念佛往生西方，希望人间即是清净的国土。希望归希望，事实归事实，今天吾还是带你到阿鼻地狱去参观一下。哎呀，今天不是著作极乐世界游记吗？怎么临时改变要下阿鼻地狱？本来主席恩主想把阿鼻地狱分成上下两册出版，可是最近商议结果，还是上下册集成一本出版比较完整。如果要上下集成一册，就要赶工了。那当然，所以今天利用要著作极乐世界游记的空档，改著阿鼻地狱游记。原来如此，你怕吗？有恩师在旁，还有什么可怕的？如果没老衲在旁呢？那就紧张万分了。好吧，闲聊太久了，我俩启程吧。我已坐稳莲台，请恩师启程吧。今天师徒二人就要下达阿鼻地狱去访问乱伦者的下场。想不到乱伦的人也要下阿鼻地狱，这么说来罪不是太重了吗？贤徒，你有所不知，因为乱伦不只是影响到下一代而已，更影响到整个社会的善良风俗。的确也是，乱伦对整体的血亲必然一下后患，使后代儿女无颜见人，这的确是一件很遗憾的事。已到了，这里风沙滚滚，伸手不见五指，还有一股阴森森的感觉，从空气中更飘来一阵阵的腐尸味，真是太难闻了。哦，恩师啊，像这种环境余徒实在受不了。忍耐吧，享受极乐世界的风光，也应尝尝阿鼻地狱的滋味。是的，前面传来嬉笑声，好像不大对劲。有什么不对劲？因为这是阿鼻地狱，阿鼻地狱又不是享乐的地方，怎会有嬉笑声？这不是不对劲吗？贤徒的判断果然对了，方才的嬉笑声就是来自不对劲的口中。哎呀，这种声音我愈听愈可怕，就好像万年妖怪凄楚的狂笑。老衲还是拿出夜明珠照个清楚，免得你疑神疑鬼。此时济佛从宝盒中拿出夜明珠往狱内一照。哇，恩师啊，他们怎么个个蓬头垢面，有的长满烂疮，有的脓血直流，竟然还用嘴去吸吮。左边这位先生还把手臂上的皮肉撕下来，鲜血淋漓的，有披头散发，眼球突出，有的笑个不停，有的比手画脚，这种丧失理智的作为真令人害怕。贤徒你不用害怕，前面来了仙官及将军，你快上前参礼吧。
弟子参见仙官及将军，先生勉励，方才因有事在身，所以晚来一步，请活佛见谅。哈哈，不用客气，其实今天我们未经同意就先贸然闯进狱内，才抱歉呢。哪里哪里，活佛奉主书之命在身，职责重大，怎能说是贸然闯狱。请问仙官，这些罪魂为何像是失去理智的一群？哦，这些罪魂在世之时皆是紊乱无伦的人，所以今天才得到这种下场。比如说在生之时强暴自己的女儿，或是奸淫媳妇，使血亲关系混乱，丧失本性良知，更使幼儿长大自暴自弃，自甘堕落，造成社会问题，这些都是乱伦所造成的下场。哦，原来如此，那么他们为何失去理智呢？良知失去，痛则悔恨，来到地狱之后又受到各狱刑罚，所以身心溃败，因而失去理智。原来如此，实在好可怕，如非弟子亲睹实况，还不相信有这种黑暗的世界。好了，今天就到此为止吧，贤徒快向仙官及将军辞行吧。在此向仙官及将军辞行了。恭送活佛及蔡生。恭送活佛及蔡生，贤生坐稳莲台，准备回堂。弟子已坐稳莲台，请恩师回堂。圣天堂已到，蔡生下莲台，魂魄投体。各位善信大德您好，由于天时紧急，应赶紧行善度众，以弃天心。目前无极直辖全真堂正在募款兴建全真大道灵修院，期望众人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。相关资讯可至无极直辖全真堂网站详阅。欢迎片记得按赞或分享，可以让更多人知道上天的用心。记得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未来会随时公布新的影片哟。